哎，我都没拍，对不起。肚脐、屁股、手臂、手肘、手腕、手。给人家吃这么难吃的东西。手指、拇指、大腿、膝盖、脚、脚趾、穿着、佩戴、皮带、长裤、大衣、外套、夹克、手帕、袜子、内衣、内裤、短裤、运动服、牛仔裤、眼镜、游泳裤、鸭舌帽、皮鞋、拖鞋。你现在不煮蛋，那个蛋还要煮一阵子。球鞋。你在干嘛啊？反正他蛋皮拿噎到，我跟你讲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哎呀，太有鬼了。的上四代和下四代，构成一个庞大的家庭系统，体现了家族间老幼尊卑的伦常秩序。好丰富哦！看宝宝自己吃饭要看电视最幸福了，好棒哦，都没有掉到外面呢。五轮者是夫妇，父子先，君臣后。不要吃到外面，这里吃到外面去了啦。四兄弟，宝宝，你不要吃到外面啊！啊，四兄弟，对准一点。朋友，当顺对了。序，勿违背。当顺序，勿违背。五伦是维持人与人之间正常关系的5种法则。首先是指夫妇和顺，父子亲密。爸爸，你才1岁3个月，你要自己吃饭，吃得这么棒。然后是不要掉下来哦，不要掉下来。最后是掉下来就不让你自己吃了。五伦十义是放在一起讲的。十义是指五伦彼此之间也有互相对待的原则，父慈子孝。干嘛？叔叔、干嘛？婶婶、姑妈、姑丈、舅舅、大便了。舅妈、阿姨、姨丈、哥哥、姐姐、弟弟。这里。这里。
海拍拍手，好棒啊！没有在看，平常都好专心哦，专心到眼睛都泡汤了。拖汤。